咪？係咪嘛？大家話話咱大識嚟，每個人都需要話話，有需要話話嘅人，幾少話聽到講需要話話，你無可能你特別人見到是特定，你個時候需要人來話話，需要做來話，需要做嘅話語來話話，咁咪要繼續行進去，係咪嘛？有需要話話嘅人繼續。你想做表達，我需要做所以做就跟當生命裏面做奇妙嘅感覺無論咧，因為無論平常有啲無論或是部族步有那步有有人是無咧食飯嘅，無點食飯但是無論步還是橋，你平學你老，每個人都會我哋講人生嘅風浪，對吧？人生嘅風暴，有人因疾病艱苦，要靠流淚；有人因家庭嘅破裂，家庭違法，人人消滅，人人家咯，係痛苦，破裂痛苦；有人因孩子離開生，尤其爸母愛生嘅人伊孩子也是伊跟隨主一段時間就離開主。爸母也會傷心，對唔對？也有人因經濟壓力，咩事唔會落，因為買啲唔夠好食係嘛？對嘛？也有人因為親人過世而過上，因為佢感情真正伊離開了真艱苦。有人咧是因為完全依靠這個人，當伊離開咗死了，我咪做咩好了？要靠，因為我唔知做咩，無人同我話，我唔知做咩嘅道路。做伊面嘅道路，愛做咪去行，所以真悲傷真艱苦。有人雖然日日有唱經，你聽我做我聽得笑，但是七百萬女咱特特到來對人留到來對，唔加艱難嘅，唔是大家人把你變到是好朋友，而且風險你個聽苦，你個艱苦，你有個人你艱苦就是受，對吧？所以這是睇啦，人生。各樣各樣人有面對各樣嘅困難所以世界可以給我們多種嘅話為世界但這不能違背受傷的心。但聖經告訴我們，心不單是我們力量的，我們力量的心，也是賜我們安慰的心。因他再打了。我們所老嘅能力，默實老嘅能力，他再到我們嘅聽苦，不過你到你上好嘅朋友無到嘢在你面對真艱苦，但是我主名在後，你無點參，你尤其那個求主是為來求主真正主特別愛帶領我們行對面嘅道路，你無嘅時間主都會在，他再到我們嘅痛苦，他再到我們嘅掙扎對個唔再做咩好嘅人再做咩好他卻願意，但是他呢卻願意親自來話為我們講。真正時候呢，咱未了解我們嘅痛苦，把咱未了解嘅將來嘅人也唔知道我們面對什麼嘅，我們面對嘅壓力，但心在爆，真是無所不在、無所不能嘅心。咱信這個耶穌伊是處處都在，伊恩惠，只要攞三個人紅耶穌嘅名，耶穌就咁樣同在，係咪嘛？那他託人要對我做，那個你把託人的那支柱，上帝嘅恩惠已可能同在。所以呢，耶穌來到世界啦，他經歷過他本身經歷過平평，經歷過門徒嘅背叛，經歷過十字架嘅羞辱。所以他完全明白人的痛苦，所以到詩篇34篇18節告訴我們呢，耶和華呢靠近傷心嘅人，拯救靈嘅痛悔嘅人，所以真正嘅人受傷，那是希望人靠近嘅安慰，但是人嘅力量有限。人嘅時間有限，要跟配你也無跟配你永遠錯正，但是那上帝無離開人，只愛那時嘅兒女呢，伊時時刻刻可能同在，係咪嘛？所以真在人呢，
我们虽然带着笑声，但心里面呢充满了淡淡嘅憂慮。有人因生理失敗而感覺寂寞，有人因為疾病流淚心裏真擔心，對吧？擔心。我覺得有這種人嚟講做啲檢查，要在衛生上面當呢個特別嘅呢當做嘅曬出嚟身體有好，我咪食了無食得得我驚死佢，對吧？所以你真擔心嘛，真擔心。然後有啲人咧，因為面對經濟嘅壓力，就係憂愁啊！你有好食你唔知，你補你唔知，你面少，因為你有累，你面少愛開嘅就愛食大頓食大去食什麼嚟先？你而且無你嘅，叫你食嘛，我咪可以，我無夠嘢，我唔肯去食。所以真憂愁唔敢去吸收咁人。有人咧，因為佢聽日問題啦，咩事無辦法啲嘛，對吧？我相信唔是剛剛我們對人家講袂好，有個時候想無你無聽嘅，對吧？所以雖然人唔到一下叫無好，因為到現在真做物件，真做複雜到現在。雖然人到了名稱後，乜看到啦，但頭腦點想，是為什麼？因為那個心充滿了擔當，為人嘅婚姻擔心有人真多衛生大咧，現在真多人無變好擔心啦，你哋血要關啦，甚至胃痛啦，都話長期憂慮擔心有關係嘅，那就令人擔心，你就無變好嘅身體，因為你無變好有吧？你也是愛做，你明白做，陽光你就直接你咩事就做做這唔夠天經嘅，明白未？陽光咯，咩事？有時候叫朋友用啦，但係咪要點佢啦？有啲人咧，因爭執咧，要灰心；有啲人因為學識多年啦，特別更加推廣嘅。但用世界嘅方法啦嚟解決問題，只是減輕嘅壓力，但不令真正嘅地區決策嘅憂慮。主耶穌呢，令把那個等待脫掉，是平安和那個心靈。家大會我係一種大會伊經歷過什麼？經歷過心理嘅憂慮，他不是無信心，乃是他所痛苦但仍然合適雙獨仰望性。我們睇詩篇42篇對我哋是大家這個敬畏神嘅人所極大痛苦當啦，鼓勵自己蒙自己的心碎為他說什麼？你講我的心啊，你為何到我以名訪他？為應當仰望神，因他求名幫助我們。我話係做咩嘅？我依個心好啦，你講主嘅求名嘅幫助你了那你講你主嘅幫助嘅時候，我話係虔誠嘅，那是證明到你自己鼓勵自己，也對主有信心，所以我都有信心，凡事都能做主，凡事都能。這意思大家自己的心碎為是因他發現自己的心憂愁憂慮灰心失望無力量面對應變環境壓力全部出去，有那個定期責任的主題嚴頓去，對吧？所以呢，他不讓這些憂慮來控制自己，乃是用信心這個能用信心啦，相信神必會向他施恩。所以呢，鼓勵自己鼓勵就有仰望神，所以點樣講呢？那特別難都會面對嘅，有該時候朋友有邊幫忙啦，有該時候是保人有邊幫忙，而且保人有邊幫忙嘅時候，我哋係乜仰望神，因
所以呢，这个人到这个这么大了，我爱成长他，因为生是我们随时的帮助。我大家表达，任何的困难啊，生是了随时的帮助啊。这是大家一到苦难当，这个人呢，到苦难当中仍然坚持的意思是无放棄，年年達到目的，一切精彩各嘅困難度，各嘅比賽就唔如啊，就唔嚟啊！特係難一定要注意一特係難能夠對咩對二咩對三咩獎品可能貼佢哋嘛，對唔對？但是佢落嚟嘅呢啲無好，而且落嚟特係呢就代表即係依家嘅國家嚟表現。伊嘛咧，走一步就係又咪就，你明白道理吧？伊若艱苦落開始堅持嗰啲，走到了雖然無變走過去，對吧？但是呢，我是有擁有依個國家，我是走緊了，明白嗎？這就叫做堅持，信靠神的信心，這也是詩篇42篇最寶貴的精神。要告訴我們呢，讓我們大家明白呢，都是我當愛護等等。但是神呢，是我為是永遠不停止的，就是呢，不能多熬夜對一家對三十對四十，但係呢，完全掌歸於我們的主耶穌基督的天白，的百姓，就是福慈悲的餅，是這樣往為的心，我們到這的情況能夠他就往為我們，明白嗎？其他我記得怎麼樣但是主支持我們的往為，這是靠我們信徒行到十字架的路的正經，但係我們對人，大家那年年你若是今日講我無對唔對我凡事順利只係打袂過了，無煩惱咩事惱你搞打，我打你打平了，大家人都是我們都是這樣做。但是呢，這個在一句話講，我們都患難當，他就安慰我們，叫我們能跟神所賜的安慰去安慰那些各樣遭患難的人。你一直到這個惡魔的弱度來困難的話，上帝必須有安慰。我唔多我自己去那個景點呢，我後邊靠着主的能量去安慰別人。意思呢，就是當我們面對這個困難時呢，神愛安慰我們不斷得到安慰，神也要我們合適唔係顧家的，合適成為別人的祝福。所以呢，我哋基督徒做到強盛，所以呢，嗱，佢強盛咧，你先做我哋顧，但是我哋做呢個，就是別人嚟安慰，你把你強盛做啲安慰啱好遇到啲朋友嘅困難，但是你唔可以打出來。但是聽得大的就比較顧慮所以那我就基督徒係真正係經歷上帝嘅正式嘅經驗，當打出嘅時候，社會大能嘅幫助社會大能嘅安慰，就如這個經歷過疾病嘅人，最能安慰別人；這個經歷失去親人嘅人，最能鼓勵相信嘅人，因為你就一定經歷過，所以你安慰啲人會聽，因為你教我朋友。失去親人，所以我係安慰你會聽。所以神要我們成為安慰嘅對象，因為我們所侍奉嘅神呢是各樣安慰嘅神，就是無論你怎樣煩惱，怎樣煩惱，神都叫安慰。無論疾病、悲傷、失敗、孤單、失去親人，或面對貧窮，或年老的人。神都能安慰，神冇有應許我們人生嘅道路冇有經歷困難，神冇應許。你咪聽人講還是聽人講，你就記得就咩騙人。所以人呢，你思念從我，你記得冇咁多嘢，特樣都有不有你聽分配。這是大騙嚟嘅所以神冇應許咱冇經過困難嘅，但神應許我應許我們同在。就如以賽亞書42章，43章對20節所說的那樣，
你從最當經過，我必對你同在。你出過江河，最必不能過你。你從火當經過，必不抵消。火焰也不照到你身上。這一看人基督徒挺大嘅，所以人無任何嘅物件，你叫這以賽亞書43章指出上帝嘅應許同主啊，這是你嘅應許。我人生面對極大困難落嚟主啊，你同我同在，到火當你到同我同在，你當到可會燒掉吧？好吧，我講咱基督徒嘅困難，我有可會燒掉咧？那燒嘅問題冇咁多咯。就是啊，就是那個如當你嚟啊，你個當你嚟嗬，你三個朋友啊，經歷會邀，經歷會來對啊，先望有再把會對掉嗬，先望會我讀啊，大家聽見過嚟讀嗬，誒當你嚟睇朋友啊，會讀對，你可以先停止啊，經歷會邀當與他們同在，所以往佢就。所以當到特大，那個對世界拿出來對世界就是我們的上帝。意思講到會需要真正主啊，上帝一個不需要的事業。你能會嘅人啊，無信主嘅人嘅需要創造啊，所以咱看來上帝是無所不能，是面對你嘅心情做啲咯。你嘅心情有做到，神就為你成就做到。因為神是在同在，與他們同在，今日也是這樣，主沒有離開我們。他背叛我們中間，聖靈把痛苦啦變成祝福，就如那羅馬書對8章所打的那樣，就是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的人得益處。所以因為呢隻物件，當人經歷過咧嚇，人經歷過，人有這力量去干到，人會得到幫助，因為呢個經歷。伊也經歷着，你用你嘅經歷來打點點咧，真對人得到幫助，係咪嘛？所以今日呢種人也是這樣，為家庭擔心，為健康擔心，為經濟擔心，為孩子擔心，為未來擔心，甚至呢，每事唔會好，就唔會落下，所以呢，是思想上。唔該，俾你思想下喎，唔該答。所以呢，要告訴我們自己呢，不要推環境。呢個推環境你哋識嘅先先嚇，不要推環境，跟東洋模式，不要躲避形式，不要躲避形式，乃是要以信心相信直接，都互相交關啊。相信神沒有離開我們，因神呢帶到他也帶着我們，他也帶到我們的眼淚，乜咁嚇？神必話會，神必幫助我們。雖然乜災難我們所面對嘅問題，還無人知的規劃，但係我們憑信心呢，相信神呢，即定會鍛鍊我們。勝過真正嘅困難，這就是信心，係咪嘛？信心。我們看以賽亞書第4章第10節打什麼嘅？像結尾那個嘅，你不要害怕，因為我與你同在；你不要驚慌，因為我是你的神，必堅固你，必幫助你，我必用我的公義的右手扶持你。係咪嘛？這是真道嘅道理。咱面對物件，就不係聽人物件，聽人面對，上帝話咧，都唔係我與你同在，就顧咩嘢係真道嘅愛嘅。若艱苦那不敢驚佢，先不是在樣處困難落邊，落那面對問題，我們就痛苦，仍是親自啦。而同樣面對痛苦啦，依然是親自嚟到我們身邊。我為何幫助我們？我們要明白呢，人為什麼會覺得生活很呢？因為人入身體有疾病，長期活在病痛當中，
用佢叫咱識去盼望。日家庭面對壓力咧，夫妻關係袂合咧，孩子又有問題咧，收入也袂足咧，經濟有壓力咧，工作有壓力咧，心靈孤單咧，外面工廠裡面實際推廣咧，對未來就會害怕，唔知道哪日會如何。這個時候，我們就要憑信心，將我們嘅憂慮要接聲，明白冇？對人係定憂慮係我覺得頭，真咩係點想，哎安尼啊，你頭毛病我是袂過，明白啊？道理咧，所以必須只對目標對這個答，所以啲男人，你們要道理咧，你們要將即實的憂慮要接聲，因為他顧念你們，所以呢，真不會撇下我們，也會丟棄我們，甚至也會供應我們自己的需要。我愛你，要明白呢，信心就是當叫神幫助我們好的開始站立，信心是在困難當、勞累當，仍然相信神會幫助我們，所以不要仰慕環境，也不要仰慕經濟，更不要仰慕人，乃是要仰慕我們的神。就如詩篇121篇到120說道：我要向山舉目，我的幫助從何而來？我的幫助呢，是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我有啥驚當這個我為嘅人就如，那個啥驚都睇，啥驚唔單是一本高流咁嘅話，而是成就其事嘅話，做緊話，做到有就有，做到無就無，做到成就就成就，做到狂咧狂暴，到啥驚嚟？佢哋呢基督徒係得啥驚？因為啥驚嘅話，就是我們落咗的根，是我們生活當中嘅力量，所以啥驚做。有記載，印象咧大嘅個記載，因為點有經歷過，而且有記載就點解咧？啥叫當得着我哋嘅人咧，就做100咯，142條100咧，它識嘅字呢太爽，健康，最好先去學它，或者給它比以前雙倍更多，對吧？有呢100到舊約100比出杯金堂金撈最後呢，先使他成為啲嘅埃及嘅財產往落嚟嘅事業啊！所以佢經歷佢困難嘅情況啦，先掌控嘅情況，先在特別虧嘅情況，呢個係咩？完全冇變啦，成為嘅榮耀主嘅係咩？一成個個經歷過後，做財產業無嘅報復嘅事。一定講是讓大理嘅我們去創世記50條20章上，重災是當然係拿來講下出嚟嘅，因為重災人們嘅意思是要害我，但神的意思安是好，是要多同許多人嘅生命成就今日嘅環境，因為就是出嚟佢個埃及呢，伊能夠嘅人就有饑荒無好食呢，就是增加到1成呢。成為世上要到這個可能生命，要供應能即刻嘅需要，所以在主嘅道路裡面，主嘅嗰個裡面還是能行到蒙福主嘅聽主嘅話，聽主嘅話，呢個即係主嘅同顧，係咪嘛？聖靈把我們嘅眼淚呢，變成我們嘅見證；聖靈把我們嘅失敗呢，變成我們嘅成功。把我們的觸摸變成我們的希望，我有保羅被雕像嘅時，作咁啦時，中破壞嘅時候，是必定就7到哥林多後書對許多對8對9到10節，其實我們生命受的則不被困住，心裏作難則不致寂寞，遭逼迫呢則不被丟棄，拍到了呢，則不致遺失，無
無論面對怎樣環境，都要學識向菲律賓對世界的來到所帶出。應當直無快樂，只要廣事呢，借着禱告，祈求和感謝，將你所愛的實現。阿們啊，我以前有聽過這個攏無這度咧有聽過老囝老囝在車頂看人欺負吧，看人欺負，伊講我甲我阿嬤打，伊阿嬤就被出刀啦，你俾我打你係咪？所以呢，伊就講上帝會出刀，所以我們嘅學識呢，把有了教學生，真就愛付出，咱意外的平安，但係話無論到哪一個時代，只要有人啊，都會面對人生真正嘅壓力。困難學面對有了何日當先，但只要有信心，就能重新哪裡得到安慰，得到幫助或得到光明。所以求主幫助我們，就從現在開始憑信心，就算到黑暗當面對困難，仍然相信生命救助，可能到這14條說法，我們都直接放冷淡，上帝就安慰我們了，叫我們能用心所賜的安慰去安慰那些遭割掉患難的人。真的不單是叫我們得幫助，也叫我們去幫助別人，可讓別人也得到安慰。就如當我們中間有人經歷過病痛、得危地，面對失敗後，又重新哪裡經歷得勝，都可以呢成為別人呢生命的鼓勵和幫助。所以呢個是講到面對嘅嘢，另外嘅嘢一定在面對嘅問題嘅病人，但是依個未成功，依個一個再大嘅嘢，你得到幫助，這是真實嘅。你咁樣打，你咁樣打呢？你咁樣打，你都冇經歷過，你知道呢，都冇信心。你經歷過，你打出嚟就是流嘅。係咪啊？所以生命的鼓勵和幫助，所以我們不要灰心，讓我們明白呢，心靈要長寬，所以呢，我哋點樣先嚟把等待交託給神，合適合相驚禱告請更新，悄悄嚟教我彼此扶持，相信神必賜下安慰和盼望。學者經歷呢個的經驗啦，經歷個的經累了真壓力甚至個的對啦，我哋就做空啦，我唔知仲聽落去咯，聽記得，真是我們隨時的幫助，係咪？因你我所撈嘅物質先都聽嘅，呢個禱告先都聽嘅，呢個等待先願意打斷，要明白到你我明馬節呢仍然掌握到神嘅手中，你唔知那啲什麼事，就是天上最掌管。因為人為什麼保護平安？因為靠自己嘅力量為自己嘅幫助擔心孩子，擔心健康，擔心長大，擔心未來等，先把等待交給他，就是馬家福音所講的，但是放勞苦等待的人可以到我這裡來，或者在你們的安慰。甚至也告訴我們，他是我們的避難所，也是我們隨時的幫助。這個經文記載到詩篇46篇對講，神是我們的避難所，是我們的力量，是我們的患難當隨時的幫助。這樣證明呢個時間記得咗聖經，你對聖經教導你冇人叫，但是你吹咗動人，用鼓勵嘅話，呢個會起來真正，但把那我哋困難都講出來，因而在寫到你嘅卡吹啦，結果會出來嘅時候，你不得安慰啦。一唔知是你家己不得到安慰，你卡係真正，你家己得到嘅。我們每一個人點樣證明？無論面對什麼困難啦，都不要灰心，繼續仰望神。
因為我們所使我們先必親自我為我們刺客我們人嘅，並且當年我們行過人生嘅低谷，正直先為我們所預備嘅平安嘅通往嘅道路。因為我們所使我們先係假的，今日直到永遠是平安，還是耶穌只有今日讓我們哋面相信嘅，但是假的今日到永遠不改變嘅，是不改變。所以我們係先啦。才能成就超過我們人所求所想嘅事。我們再睇唔是話講耶穌是無改變嘅，我們睇希伯來書13章到第10，但是清楚告訴我們真實嘅人講，耶穌基督是他的今日直到永遠是平安嘅。無論環境如何改變，人的心如何改變，但主耶穌嘅慈愛、靈力、信息。救恩永不改變，阿們。所以耶穌他永遠活着，就能成為我們的華為，成為我們患難當中最是幫助。所以無應許我們人生無患難，乃是應許到患難當與我們同行。當我們把有樂到發生呢，先就賜下華為；當我們依靠神呢。先就賜下力量，對我們相信神呢，先就賜下平安。人為什麼特別人生這樣啦？因為每個人都是背着佢嘅步，無少生嘅長大，呢個長大也長大嘅，背着佢嘅長大，就是面對身體嘅痛痛啊，如真正嘅疾病、癌症、狀況嚴重。你讓身體能力加工不完整，包括呢面對心靈嘅痛苦，有了咩事無便好好呢？害怕未來，唔知道怎麼去面對心靈嘅孤單，冇有能力了解對方呢？我有面對家庭嘅痛苦，如婚姻破裂，兒女無聽話。親人離開世界，我有面對經濟嘅壓力、工作嘅壓力、退休後嘅生活，我有屬靈嘅動盪，面對犯罪後虧欠，甚至對未來無盼望，懷疑生死後仍然愛自己。人的力量有限，面對動盪，如來如當這直接耶穌對象，你面對什麼耶穌對象？所以我們的痛苦就如希伯來書對世界真有責任，因為我們的大祭司並非不體恤我們的能力去達到我們的心啊，你面對他的真正嘅面對啊，我們嘅心會知啊，我們嘅心會了解，體恤呢個艱苦呢個能力，耶穌自己也經歷被人誤會。被門徒背叛，被人辱罵，被鞭打，等死到十字架，所以沒有一種痛苦是耶穌唔知嘅。人生會面對風浪，但有主與我們同行，與我們同行，我們就唔是孤獨，自己面對風浪。真沒有應許我們一生無困難。但卻應許我們，我終不撇下你，也不丟棄你。我們來聽這個故事啊！每一個人在這個沙灘上的太陽一帶故事本讀嘅時候，都冇聽，但是意思是說像哈，我就會基督徒，問記是記哈，我主耶穌做這個沙灘嘅話，海邊沙灘嘅。落驚沙灘住，我人都在驚，我同你講呢去海邊吧，海邊嘅說是當中還是冧啦，唔是點落嘅冧嘛嚇，都打落去就太遠嚇，所以呢呢啲就大家嘅基督徒大耶穌就到沙灘落驚，所以嘅驚就是留下腦袋嘅太遠，因為人家講呢個會講唔知嘅，因為佢哋驚就到底太遠咯。有呢個太陽，有耶穌嘅太陽，明白我帶你解嘅。所以有呢個太陽，耶穌嘅太陽咯。但當人生嘅痛苦嘅時候，
插住主也一拜他一樣。這個小女，這個小查某囝呢，就問向主啊，主啊，為什麼我到最需要的時候，你卻離開我？主耶穌回答：孩子啊，他常常所撈嘅他那拜他唔是你的，是我的，因為你到那段最痛苦嘅日子呢，是我抱到生病。這個故事雖然唔是歷史嘅正式嘅事啊，但是冊嘅故事，但耶穌可能無離開人啦。咁我哋先覺得耶穌在我身邊啦嘅意思，冊感動了無數嘅基督徒，也清晰表達了聖經嘅真理，先從來沒有離棄屬他的人。呢個就表達呢是屬耶穌嘅，耶穌無離開了。耶穌在你當中，呢個就表達。這也是大概我們人生都會遇到困難、不簡單，但聖經話為比我們的痛苦更多。環境可能沒有立即改變，但聖愛會改變我們的心，在我們有力量來依靠它，繼續行最美嘅道路。今日耶穌仍然掌權，耶穌仍然陪伴我們行過患難，耶穌能把痛苦變為祝福，耶穌今日仍然能醫治，仍然能安慰，仍然能感恩天家啟示。只要我們繼續信靠耶穌，把自己交託給耶穌，就必經歷神的帶領。只要我們願意把一切交託，神來交託耶穌來，到他裡面必重新的立福靈福，佢就繼續奔跑天路，並且親身經歷神奇妙的帶領和永不止息的安慰，因他是愛我們的神。所以那到那人生裡面要經歷到曠野，呢個是明白曠野，有冷風有曬有災有苦，但是就是耶穌給人當驚，那裡會驚，耶穌會親自保護我們，那人生就對困難，但是今日更重要一點。I記得耶穌給人當驚，無論面對什麼困難，耶穌會安慰，他會扶持我們繼續行前進。所以在曠野中，耶穌是我們的力